中国历史上除了现在的北京外，还有五个城市叫北京。北京是新中国的首都，位于华北平原北部，背靠燕山、毗邻天津市和河北省，历史非常悠久。早在70万年前，北京周口店地区就出现了原始人群部落北京人，此后成为蓟、燕等诸侯国的都城。公元938年以来，北京先后成为辽陪都、金中都、元大都、明清国都。在中国历史上，除了现在的北京外，还有五个城市叫做北京。你知道几个北京城？北京是一座有着3000多年历史的古都，在不同的朝代有着不同的称谓。战国时期，北京叫做燕都，是燕国的首都。两汉、魏、晋、唐代管北京叫做幽州。北京成为国都后，还曾经叫过京城。最有意思的是，北京还曾叫过南京。根据资料记载，辽太宗会同元年938年，将原来的幽州升为幽都府，建号南京，又称燕京，作为辽的陪都。当时辽的首都在上京，元朝时北京叫做大都，明朝初期北京叫做北平。真正给北京定名的是明朝永乐皇帝朱棣。明永乐元年1403年，明成祖朱棣永乐皇帝取得皇位后，将他做燕王时的封地北平府改为顺天府，建北京城，并准备迁都城于此，这是正式命名为北京的开始。至今已有600余年的历史，大名府。大名府这个名是很响亮的，熟悉宋朝历史的人都知道这个名字。大名府的治所就址在今河北省大名县的东南部，是一座历史非常悠久的文化名城，但是很少人知道这座城市在宋朝的时候叫做北京。根据资料记载，宋朝共有4个京城，分别是东京开封府、南京应天府、西京河南府、北京大名府。太原是陕西省的省会城市，唐朝的时候这里也称为北京。根据资料记载，李渊起兵反隋前就是当的太原留守。晋阳攻坚，唐朝建立后设有武经690年，唐以太原为北都，742年改北都为北京。开封，开封也曾叫做北京。根据资料记载，明洪武元年1368三月，朱元璋攻下开封，改变粮路为开封府，以开封为北京。洪武11年1378又撤销了开封北京称号，并封五子朱随。朱王镇守河南宁城县金朝时，今内蒙古赤峰市宁城，原为辽中京。金国海陵王贞元元年1153年改名北京。内蒙古巴林左旗林东镇，在今内蒙古巴林左旗林东镇南波罗城，原为辽盛京。金熙宗天眷元年1138年改名北京，熙宗常在此地避暑。